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呆萌菜频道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聊一聊30亿美元的惊天大案中5万枚比特币的幽灵窃贼 Jimmy Zhong。22岁的时候，如果您发现了一个能无限印钞的 bug， 您会怎么做呢？在2012年的时候，一位名叫 Jimmy Zhong 的年轻人就遇到了这样的机会。他没有攻击银行，而是把目标对准了当时世界上最大的暗网帝国丝绸之路。只需要用几行代码，他就从丝绸之路的金库里神不知鬼不觉地偷走了超过5万枚比特币。此后10年中呢，他开豪车，住豪宅，过着派对不断的奢靡生活。然而呢，在2019年，一个看似毫不相关的报警电话和一笔800美元的交易，却让他精心构建的财富帝国轰然倒塌，最终呢，也为自己10年前的贪婪付出了代价。这个故事不仅是史上最大的加密货币盗窃案之一，更是一场横跨10年的顶级技术、人性和执法的终极较量。一个漏洞如何颠覆一个暗网王朝？一个天才又如何因为一个微小的失误而满盘皆输呢？如果您对比特币、黑客故事和真实犯罪案件感兴趣，请点赞这支视频，我们马上开始。首先呢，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吉米中的早年，也就是他从学霸到代码猎手的阶段。Jimmy Zhong呢，于1990年出生在美国佐治亚州的亚特兰大，也是一个移民家庭。Zhong从小就展现出惊人的编程天赋。高中的时候呢，他就自学黑客技能，破解学校的网络玩游戏。他不是在恶作剧，而是由于对系统的痴迷。进入佐治亚理工学院后，Zhong呢主修计算机科学，专攻网络安全和加密算法。2013年毕业的时候，他本该去 Google 或微软工作，但Zhong却选择了灰色地带，也就是在地下编程社区测试漏洞，换取赏金。在2012年的时候呢，比特币还只是极客圈的玩具，价格不到10美元。22岁的Zhong在浏览暗网的时候，发现了一个叫丝绸之路的地下市场。在这里呢，毒品、枪支、假证件都可以用比特币匿名交易。他的创始人罗斯·乌布利希特梦想建立一个法外之地，但是他的代码呢，却并非完美无瑕。Zhong敏锐地嗅到了机会，他决定测试一下这个平台的弱点。这究竟是出于技术好奇，还是无法抑制的贪婪呢？我们就不得而知了。那么这次完美盗窃是如何开始的呢？它来源于一个致命的编码错误。丝绸之路的提款系统呢，有一个致命的编码缺陷。简单来说，当您快速连续点击提款按钮时，系统来不及更新你的账户余额，就会重复执行提款操作。这意味着，只要您的手速够快，就能够提出远超你实际存入的比特币。Zhong发现了这个 bug， 他没有手动去点，而是编写了一个自动化脚本。2012年9月呢，Zhong开始行动。他创建了几个假账户，先存入少量的比特币，然后运行脚本。这一次他成功了。接下来呢，他通过多个代理服务器隐藏身份，像病毒一样疯狂复制这套操作，在极短的时间内呢，共窃取了51680枚比特币。当时呢，这笔钱只值50万美元。但今天它的价值超过了60亿，2023年呢，价值是30亿美元。黑暗帝国的创始人乌布利希特很快发现资金在不断蒸发，但他完全找不到源头。Zhong的脚本呢，非常的巧妙，
伪造了交易日志，让一切看起来都像是正常的系统延迟。乌布利希特甚至在论坛上悬赏寻找漏洞，但钟早已带着他的比特币消失在茫茫人海中。接下来呢，钟就开始了10年潜伏。这次盗窃呢，直接导致丝绸之路损失了其比特币储备的很大一部分，加速了帝国的覆灭。而钟呢，他在亚特兰大买了豪宅、兰博基尼，还投资了其他加密项目。他自称 Jimmy 钟，过着富豪的生活。钟先生呢，居住在佐治亚州雅典市大学城，靠近学生宿舍和市中心的大学酒吧区。他的另一处带码头的湖边别墅呢，距离雅典只有很短的车程。他在这个地方存储有水上摩托艇、小船、钢管舞杆和大量的酒。钟先生在当地以挥霍无度而闻名，他是当地的派对达人，是那种会为整个酒吧买一轮昂贵的酒的人。2018年呢，当他心爱的佐治亚斗牛犬橄榄球队打入玫瑰碗比赛时，钟召集了一群朋友前往洛杉矶朝圣。参加者说，钟租了一架私人飞机用于这次旅行，他还给每位朋友最多1万美元，让他们去弗利山庄的罗迪欧大道疯狂购物。当朋友问起他钱的来源时，他总是轻描淡写地说自己是比特币的早期玩家，在2009年比特币刚诞生时就挖了数千枚，这个理由天衣无缝，没有人怀疑。那么时间来到了2019年，命运的转折发生了。在现实世界里呢，钟高调炫富，但是在虚拟世界里，他小心翼翼。他用各种混币服务试图洗白这笔钱的来源。混币服务呢，是指用户按照混合器的命令，将他们的比特币转发到共享池。在资金池中呢，混合器将资金随机混合，比特币会被分发到用户提供的新地址。这些新地址与原始持有者没有任何关联，从而隐藏了任何的用户交易轨迹。但是呢，区块链上的痕迹就像一个永远无法摆脱的幽灵。2019年呢，他犯了2个致命的错误。第一个错误就是他报了警。在2019年3月呢，钟的住所遭人闯入，数十万美元的加密货币被盗。他非常愤怒，拨打了911。虽然当地警方没能破案，但是这次报警呢，却让一个不该知道他名字的机构，也就是美国国税局盯上了他。第二个错误呢，也是最致命的错误。报警后6个月呢，在2019年9月的时候，钟操作了一笔价值仅仅800美元的比特币交易，转入了一家需要实名认证的交易所。而这个交易所所遵循的 Know Your Customer 流程呢，要求账户持有人提供真实姓名和地址，这个账户正是在他本人名下。这个微小的操作瞬间被区块链分析公司 Chainalysis 捕捉到。他们就像数字世界的侦探，常年追踪着2012年丝绸之路被盗资金的动向，线索终于对上了，但是仅凭这一点还不足以证明钟就是黑客。国税局特工呢，伪装成调查失窃案的警察来到钟的家里。钟先生呢，当时并不知道他们正在进行秘密搜查。警察呢，耍了个花招，他们假装不经意的让钟打开电脑，解释一下他是如何存储比特币的。钟坐在调查人员旁边的沙发上，输入了密码，并示意调查人员在他打字时转过身去。当他打开笔记本电脑的时候呢，执法人员可以看到他的比特币钱包。这些证据呢，足以让调查人员相信他们的线索是正确的。这也太不可思议了，我想我们找到凶手了。于是呢，在2021年11月9日，这3名调查人员率领 FBI 突袭钟家，在楼上的壁橱里发现了一个爆米花罐，里面发现了一台微型电脑。
这里面呢藏有价值数百万美元的比特币，而在地下室地砖下的混凝土中呢发现了一个保险箱，这里面呢藏有贵金属、大量现金以及早期的物理比特币。他们还发现了一个钱包，里面呢装有2012年丝绸之路黑客攻击事件中遗留的比特币。10年追捕终结于此。那么这到底是正义还是遗憾呢？在2022年，钟在纽约南区法院认罪，罪名是电汇欺诈和洗钱。他的律师在法庭上提出了一个堪称神辩护的观点。这个观点呢，认为如果不是钟偷了这笔钱，政府在2014年查抄丝绸之路时就会以1400万美元的总价卖掉这些比特币。正是因为钟保管了他们近10年，才让政府如今获得了超过30亿美元的意外之财。钟也为自己辩护，声称自己患有自闭症，从小被霸凌，只有在代码世界才能找到违纪。他只是白帽黑客，测试漏洞呢并无恶意。钟先生请求不判处监禁，因为他担心他13岁的爱犬 Chad 的命运。但是法官呢并没有采纳。在2023年4月，钟被判处1年01天的监禁。他用10年青春换来的亿万财富，最终呢化为泡影。美国政府没收了全部50676枚比特币，价值33.6亿美元，创下了历史记录。好了，我们再来回顾一下其中的一些细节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机密中最初的报警。在2019年3月，在雅典发生的比特币盗窃案中呢，监控拍到的兜头帽凶手呢，至今仍然逍遥法外。这一案件呢，至今仍未破获。第二点呢，就是钟在失窃案中聘请的当地私家侦探罗宾·马丁内利称 Jimmy wanted to be loved, Jimmy wanted friends。第三点呢，就是2023年判决后呢，美国官员们启动了一项程序，允许黑客攻击的受害者申请取回他们的比特币，但没有人出面认领赃物，因为2012年丝绸之路的用户呢，主要从事毒品、枪支、假证件的交易。第四点，美国联邦政府在2023年3月出售了钟案中的 0.9 万枚比特币，获益 2.15 亿美元，剩余未出售的比特币市值约为50亿美元。第五点呢，据称呢，钟可能已于2024年上半年出狱。2025年1月呢，川普也特赦了暗网老板罗斯·乌布里希特。机密钟的故事呢，是一个关于技术、贪婪与救赎的现代语言。您觉得他是罪有应得的罪犯，还是一个迷失方向的悲情天才，或者是比特币的持有神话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，请记得点赞、订阅、关注并转发，开启小铃铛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